撒撇米线是昨天吃的，嘴上的泡是今天下的。普洱的烧烤太好吃了，我连吃了三天，然后终于成功上火了，嘴角也裂了，这儿起泡了。朋友跟我说云南的撒撇米线清热下火，让我来试试，所以我今天就来了尝尝看。好，还有撒撇米线吗？有的，来一个撒撇牛肉米线。胃苦吗？正常苦，正常苦，然后加一个黑皮鸡枞。先让饭给你吃，你爱吃什么就放什么吧。这是香菜没？加入。腌菜，这边腌菜我记得很好吃。薄荷头，我爱吃薄荷，多放点。我少要点折耳根。这是啥？那个蒜油。蒜啊？啊。哦，那我要点蒜。那个我认的，这个要放没？你喜欢吃就放吧。酸酸辣辣的，也不知道是什么味儿。撒撇米线，撒撇是牛的苦肠，也就是没消化的草。没什么怪味儿，是牛肉米线，有点苦，没什么特别怪的，就是吃到最好了，有一点点的苦，但是感觉很下火，对。汤是苦的，我是一个内脏爱好者啊，这种肠啊什么的没什么起色。直接吃这个米线的话会有一点苦，然后配上肉啊、鸡枞什么的都吃不出来这种苦的。它这种苦有点像中药材这种苦，就是苦，但是淡淡的，在汤里面跟在米线里有一点点的苦。说不上喜欢，只能说感觉挺下火的。不过米线的分量没有想象中大，16块钱的牛肉米线。我还没给钱，我给了钱呢。老板娘多少钱？21对吧？不知道是不是心理作用，感觉真挺下火的。吃完了，牛肉撒撇米线，拿捏，没什么奇怪的，就放心大胆吃就得了。吃也没感觉是那种必须要尝试的口味，上火的可以当药吃。那我是嘴角，那这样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